白夜窗外花草十分美丽，一场雨带走火热的天气，凉风进来我房里，把我的双眼关起。一场雨，小妈妈拿来毛衣，轻轻抱住我的身体。那个谢谢的了之后，谢谢。OK。嗯。了，大地，白夜窗外花草十分美丽。一场雨赶走火热的天气，凉风进来我房里，把我的双眼关起。一场雨，叫妈妈拿来毛衣，轻轻抱住我的身体。谢谢。嗯。厉害。小草小草，是穿上青衣的鞋，风轻轻擦过你身边，你会点点头，好像和我说声早，问我天气好不好。谢谢。